关注腾讯动漫 APP， 肩部作品更新中。双马中庭越过楼，金樽玉珠对清酒。当年诚意虚伪了，不到天明未肯休。铁骨铮铮咽在眉峰之间，君子不计长下数十3000，纵横天与地，快意恩与怨，才不枉少年。这世界从来都瞬息万变，多少只叫缘起情感一念，心之陌路又不过转眼，回头难觅见。只是如尘，多少名利来纠缠，匆匆流星雨，或是浮现上云烟。与铁骨离身相伴，束手牵牵，做万古第一人，笑傲在天地间。负着玉灵丹，助我心意斗转，天下多英雄，记住我的纸上剑。修为天际境界，是将宏图大山，开万古最前头，代代永流传。嘿嘿，对不住，我铁骨铮铮派地方小，容不下太多弟子，报名就此截止。没被选上吗？爱家的丹药可助修炼事半功倍，我半个月就突破5图了。5图？别跑！快追你两个！跟本少往死里打！我妻少年穷，言止于此，要滚就赶紧滚。军长们，我想加入铁骨铮铮派，我想变得更强，我想找回失去的一切。过往的你压抑太久了，接下来，本座将带领你重拾荣耀。这么极品的人生，我怎么能错过呢？萧师弟，欢迎加入我派。快叫大师姐。拜见掌门，大师姐，二师兄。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，让陨落天才萧醉己重拾武道信心，获得5点门派贡献值。让一个极端消沉的家伙恢复信心，请叫我最强王者。庆阳啊，既然已经入门，就让他开始修炼本门功法吧。本座就先回房休息了。是。哇，
小铃铛，加上消罪己，门派人数又达到100了，门派任务可以开启了吧？可以是可以啦，不过提醒你哦，门派弟子资质普遍不高，会拖累门派发展哦。你不觉得把平凡人培养成强者是一件很有成就感的事情吗？你是宿主，你说了算。系统检测成员已满，且弟子全在门派，符合要求。门派任务启动。难怪门派任务一直没发布，原来还需要弟子都在门派。扫地、养鸡、挑粪、写信，这都是什么狗屁门派任务？门派任务是需要门派弟子做的，任务推荐系数越高，代表完成难度越高。完成后可获得相应的门派贡献值和门派成就值，还奖励贡献值啊！哎，好。宿主如果觉着任务没难度，可以刷新任务。花贡献值吗？10点。那算。扫地、挑粪也挺好的，这些弟子也应该历练历练了。青阳，带弟子们来接任务啦！掌门，你们加入铁骨铮正派也有一段时间了，本座提供衣食住行，提供神品功法，是否满意呢？满意。但是呢，本派派训自强不息，厚德载物，思想自由，兼容并包，知行合一，经世致用。掌门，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哎呀，这个女人总是这个样子，不讨喜。你们既然成为了铁骨铮正派一员，就要为门派的建设尽心尽力。愿为门派肝脑涂地。Very good。最近青阳村村民遇到了点小麻烦，本座决定派你们去帮助他们，来扬我铁骨铮正派之名。是。门派任务1：青阳村赵秀才赌博被打断手，村民急需有人代为写信3天。任务完成后，可获得1点成就值、1点贡献值。青阳啊，青阳村村民大多不识字，你去为村民写3篇书信吧。啊，写3天信？怎么，不乐意吗？乐意。门派任务2：青阳村王大婶太懒，需要人手打扫院落、整理家务5天。任务完成后，可获得1点成就值、1点贡献值。芊芊啊，青阳村王大婶往日对本座不错，你去帮她打扫院落，做做家务吧。那我平衡了，写字还是挺轻松的。我不会。不会就要学，修炼的真谛便是在日常的劳作中。可以不去吗？必须去，这是你的任务，也是本座的命令。好吧。司小木，青阳村狗蛋的狗小黄不见有2天了，你去帮他找找吧。是。天鸡，你去帮村里李大爷家养3天鸡。不愿意？不辱使命。最急，青阳村孙大娘胖得走不动路，你去帮她挑粪浇菜吧。挑粪。是，掌门。好，领取任务的弟子可以出发了，没领取任务的弟子继续在门派修炼。是。小花，这铁骨铮正派来弄啥嘞？我勒个天爷呀！狗剩那鳖孙儿啥时候收了真老多弟子了？树底下那个长得跟大姑娘似的小伙，说是奉他们掌门之命，替生病的赵秀才给咱写信了。大姑娘似的。老奶奶，您要写信吗？妮儿，
你刚说啥嘞？妮儿？我说，您是来写信的吗？啥？您是来写信吗？幻听了，平心静气。妮儿，你都不能小点声吗？我耳朵都快被你震聋了。我要是认字儿，还要你干啥嘞？